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哎呀妈呀，今天丽姐要和大家聊一个特别扎心的话题，大龄剩女的择偶标准有多么不接地气。这些年我在婚恋行业摸爬滚打，见过太多奇葩的相亲案例，有些剩女的要求简直让人哭笑不得，真是一言难尽啊。先说说什么是大龄剩女吧。在我们中国传统观念里，女孩子25、6岁还没嫁人就开始被催婚，30岁出头还单着，那可真是被视为大龄了。现在据不完全统计，全国有将近2亿的大龄单身女性，这个数字，天哪，太吓人了。我接触过的剩女客户中，有很多条件其实挺不错的，有学历，有工作，有房有车，但就是嫁不出去，为啥呢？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他们的择偶标准太逆天了。来，我给大家讲个真实案例。有位叫王女士的客户，今年35岁，在某知名外企做高管，年薪50万左右，家里有2套房，自己开宝马，条件不错吧？但她至今单身。她来找我的时候，我问她对另一半有什么要求，她直接给我甩出一张清单，男方必须是名校毕业，海归优先。身高1.8米以上，年薪100万起步，最好是在金融行业或者互联网大厂工作，有房有车，父母最好都是公务员或者事业单位的，家庭背景良好，无不良嗜好，性格温和，孝顺，会做家务，疼老婆。我听完直接傻眼了，丽姐，我忍不住问她，那你找的是人还是神仙啊？你说这样的男人，如果真有，为啥人家35岁还单着等你呢？还有更离谱的。记得有位林小姐，32岁，普通高校毕业，长相一般，工作也普通，收入平平，但是要求男方必须月入20万以上。我告诉她这个要求有点高，她还不高兴了，说现在不都说男人必须有上进心吗？一个月赚不到20万的男人怎么养得起老婆孩子？我当场就想问，那你自己一个月能赚多少呢？但碍于红娘的职业素养，我只能委婉地劝她降低一点要求。结果他直接对我，降低要求就是降低人生质量，我宁愿单着也不将就。哎，这种思想在剩女群体里太普遍了，她们总觉得自己是宝藏女孩，值得最好的男人，却不愿意正视自己的实际条件。更夸张的是陈女士，今年40岁了，离过1次婚，带着一个10岁的孩子，她竟然要求男方必须是未婚，无子女，有别墅，有豪车，月入最少200万。我问她，你觉得符合这些条件的男人会选择一个40岁带孩子的离婚女性吗？他还振振有词，年龄只是数字，真爱面前没有障碍啊！这丽姐我真是无语了，你说这种要求不是自己给自己设障碍吗？别以为只有高学历、高收入的女性要求高，有些条件一般的女生要求更离谱。有位28岁的赵小姐，高中学历，在美甲店工作，收入一般，长相也普通。但要求男方必须是公务员或者国企职工，有房有车，身高1.8米以上，长得要像某当红明星。我问他，你凭什么觉得自己能吸引这样的男生呢？他理直气壮地回答，因为我是女生啊，女生本来就应该被宠着的。听到这样的回答，我真的哭笑不得。这种公主病思想在年轻女性中太普遍了，她们被宁缺毋滥、不将就这些观念洗脑，却不知道婚姻从来都是门当户对的。再来说说张女士，36岁，事业单位工作，收入稳定但不高，家里有老人需要照顾。她的要求是，男方必须年轻有为，最好比她小几岁，但事业必须已经成功，必须接受和她一起赡养她的父母，但男方父母最好已经不在或者在外地。这种既要又要还要的清单，我看了都觉得荒谬，哪有这么完美的婚姻啊？婚姻本来就是2个人互相包容、互相妥协的过程，哪有这么多十全十美？我在婚恋行业这么多年，见证了无数成功和失败的案例。那些最后能成功脱单的女性，往往不是最漂亮、最有钱的，而是最理性、最懂得妥协的。婚姻不是做慈善，也不是买彩票，而是2个人的共同选择和经营。女孩子们，特别是已经30岁以上的，真的要认清现实，调整心态，不然真的会剩到底的。说到这里，丽姐不得不感叹，现在社会上有太多的大龄剩女，她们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眼高手低。记得去年冬天，有位刘女士来找我，42岁，
人事部门主管，收入中等，离过婚，没有孩子。第一次见面，他就明确告诉我，丽姐，我找对象有3个不谈，不谈年龄大的，不谈有孩子的，不谈收入比我低的。我当时就愣住了，那你自己42岁了，又离过婚，凭什么要求男方年轻没孩子还高收入呢？他振振有词，我保养得好啊，看起来才30出头，我有能力有气质，凭什么不能找个条件好的？结果你们猜怎么着？我给他介绍了10几个条件不错的男士，要么是年龄相仿的成功人士，要么是比他小几岁但收入一般的，他全部拒绝了。最后他还埋怨我不专业，找不到他心目中的完美对象。我真想对他说，姐姐，你不是仙女下凡，现实点吧。但作为专业红娘，我只能继续帮他物色。时至今日，他依然单身。还有魏正小姐，30岁，某互联网公司中层，年薪40万左右。她的要求是，男方必须是北京户口，有2套以上房产，名校毕业，身高1.85米以上，年薪100万起步。我给她介绍了一位条件很不错的男士，就是身高只有1.78米，结果他连见面都不愿意，差7厘米，我穿高跟鞋会比他高，多尴尬啊！郑小姐理直气壮地说，我真想说，那你就穿平底鞋呗，但我忍住了。后来那位男士找到了女朋友，是个温柔体贴的女孩，比郑小姐条件差多了，但人家现在已经结婚生子了，而郑小姐还在我这里挑挑拣拣。讲真，现在的婚恋市场就像是一个筛子，年龄越大，筛子的孔越小，能留下的人越少。那些条件好的男性早就被捞走了，剩下的不是有各种问题，就是眼光也很高。2波高要求人士相互看不上，自然就都剩下了。我还记得有位吴女士，38岁，某外企高管，年薪100万。她的要求特别奇葩，要求男方必须比她大，但年龄差不能超过5岁，必须比她高，但身高差不能超过15厘米，必须比她有钱，但收入差距不能太大，否则会有压力，必须有上进心，但工作不能太忙，要有时间陪她，必须有自己的事业，但将来要能配合她的工作调动。天哪，听完这些要求，我都怀疑这世界上存不存在这样完美的男人，如果有，估计早就名草有主了吧。更让我无语的是，有些剩女明明条件一般，却坚持要找优质男。我曾经接待过一位40岁的孙女士，普通长相，普通工作，但要求男方必须是事业有成的企业家。我好心提醒她，那样的男人一般会找年轻漂亮的女孩子啊，她却不屑地说，那都是花瓶，没内涵。我有思想，有内涵，懂得欣赏男人的才华。结果几个月过去了，她依然单身。最讽刺的是，有次她无意中看到我给另一位女士介绍的男嘉宾资料，那位男士恰好是个小有成就的创业者，虽然长相普通，但事业做得不错。孙女士立马对我说，丽姐，这个人不错啊，怎么不介绍给我？我只能实话实说，她明确表示想找35岁以下的女士，她当场就不高兴了，这不是赤裸裸的年龄歧视吗？男人凭什么这么势利？我心想，你不也是只看重男方的经济条件吗？这不是半斤八两吗？但我没有说出口，只是委婉地安慰她。说实话，这些年我见过太多类似的案例了，很多剩女都有一个误区，觉得自己年龄大了，就应该找个条件更好的男人弥补一下，却不明白，在婚恋市场上，女性的年龄和男性的经济条件往往是对等的砝码。你想要找比你小的，或者比普通人富有的多的，那就是在逆市场规律而行，自然难度大增。我经常和女孩子们说，不是没有好男人，而是符合你幻想中标准的男人不会选择你。记得有位李女士，39岁，银行中层，收入不错，但要求男方必须是没结过婚，无债务，有车有房，长相气质好，家庭背景佳，总之各方面都要顶配。我好说歹说给他介绍了一位还不错的男士，45岁，离异带一女儿，经济条件不错，人也踏实稳重。结果李女士见了一面就拒绝了，理由是感觉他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她嫌弃人家穿的衣服不是大牌，吃饭时点菜不够有品味。我真想说，大姐，你自己也不是什么豪门贵妇啊，至于这么挑剔吗？这种情况在我的工作中太常见了。很多女孩子自己过得一般，却总觉得能嫁入豪门，
自己年龄不小了，却要求男方必须年轻有为；自己带着各种包袱，却要求男方必须清清白白。有些女孩子还特别迷信星座、血型、生肖这些，动不动就说我们八字不合他的星座和我犯冲，用这些虚无缥缈的理由拒绝可能很合适的对象。我记得去年接待的朱小姐，34岁，在某银行工作，家境不错，自己也有房有车，条件看起来很好，但就是相亲无数次都没成功。她每次见完男方后，都会来跟我分析，这个太胖了，那个发际线堪忧，这个说话声音难听，那个穿衣品味太差，我都要被她气笑了。妹子，你以为你是选秀节目的评委吗？人无完人，你能找到一个真心对你好，性格合适的已经很不错了。结果他还振振有词，丽姐，我相信缘分这东西，就是要一见钟情那种感觉，否则勉强在一起也不会幸福的。哎，听到一见钟情这4个字，我就知道又是一个被偶像剧洗脑的女孩子。现实生活哪有那么多一见钟情啊？大多数幸福的婚姻都是从平淡开始，慢慢培养感情的。我有个客户徐女士，当年也是眼高于顶，非要找个各方面都完美的男人，我给她介绍了20多个，她全部否决了。最后40岁了还单身。突然有一天，她打电话给我，哭着说，丽姐，我妥协，你给我介绍个差不多的吧，我不挑了。结果那时候她已经错过了最佳婚恋年龄，能接受她年龄的男性，要么条件很一般，要么已经离异带孩子，要么有各种问题。她最后还是没能如愿找到合适的伴侣，至今孤身一人。每次春节回家，她都要面对亲戚们异样的眼光和无情的询问，那种煎熬我们外人真的无法体会。说到这里，丽姐不禁要问，为什么现在的大龄剩女会这么多？她们的要求为何如此之高？第一，社会价值观变了，现在的女性独立性越来越强，经济上能自给自足，不像以前非得依靠男人生活，所以她们对婚姻的需求降低了，自然挑剔程度就上升了。第二，互联网和社交媒体的发展，让大家看到了更多人设和表面光鲜的东西。朋友圈里的豪车、豪宅、旅游美照、名牌包包，让很多女孩子产生了不切实际的幻想，觉得自己也能嫁入豪门，过上这样的生活。第三，一些婚恋节目和偶像剧的洗脑，什么宁缺毋滥、不将就的口号，听起来很励志，但背后往往忽略了现实的残酷。年龄对女性来说确实是硬伤，这不是歧视，而是生理和社会现实。记得有位马女士，今年43岁，之前在相亲市场上要求特别高，一直找不到合适的。前段时间她突然打电话给我，说自己想要个孩子，问我能不能介绍一个条件一般但生育能力正常的男性给她，她不在乎其他了。听到这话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当年好条件的男士追她时，她嫌这嫌那，现在只求一个能让她当妈妈的男人，却发现为时已晚。生育能力是有年龄限制的，这是任何人都无法改变的自然规律。我也见过一些明白人，比如黄小姐，35岁，某公司中层。她来找我时就直接说，丽姐，我知道自己年龄不小了，也不想找太年轻的，给我介绍个踏实靠谱、性格合得来的就行，其他条件都好商量。结果我给他介绍了一位比他大3岁的男士，是个教师，收入一般但稳定，为人踏实温和。他们见面后很聊得来，3个月后就订婚了，现在已经结婚生子，生活幸福美满。黄小姐后来告诉我，丽姐，幸亏我及时调整了心态，不然现在可能还在相亲市场上孤独打拼呢。所以我想对所有大龄单身女性说，第一，正视自己的年龄和条件，不是说你们不好，而是婚恋市场就是这样现实。你想找比你年轻的，人家可能不会考虑你；你想找条件特别好的，人家可能看不上你。这不是歧视，而是双向选择的结果。第二，调整自己的预期。完美的男人是不存在的，正如完美的女人也不存在一样。人无完人，与其苛求对方方方面面都符合你的标准，不如找个真心对你好、性格合适的，其他都可以慢慢磨合。第三，放下虚荣心。很多剩女之所以一直单身，是因为太在意面子问题，怕别人说自己下嫁，怕亲友觉得自己找的男人不够好。但真正过日子的是你自己，别人的看法根本不重要。
第四，珍惜当下。年龄真的是一道坎，特别是对女性来说，如果你已经35岁以上了，真的不要再挑三拣四了，适合自己的及时把握，不适合的也别浪费时间。时间对大龄剩女来说真的是最宝贵的资源。说了这么多，丽姐我不是在批评大龄剩女，而是真心希望你们能找到幸福。毕竟一个人的晚年真的很孤独，家庭的温暖是任何事业和金钱都无法替代的。最后送给所有单身女性一句话，婚姻从来都不是童话故事，而是两个不完美的人学着包容对方的不完美，共同创造一个相对完美的家。降低期望，提高包容度，你会发现幸福其实离你并不远。好了，今天的相亲故事就到这里，我是丽姐。如果你们有什么婚恋问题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